八世界的新闻网的网民们，大家好，我是记者君慧，而我人现在在哪里呢？OK， 很明显的，这就是飞机上，是真的飞机哦。刚才我刚刚踏进飞机的时候，就有一种陌生又熟悉的感觉。而我今天为什么会在这里呢？就是因为新航波音7378的这个崭新客机，他们全新改造了，有全新的设施，包括这个椅子、座椅，还有飞机餐。那我就会先为大家来体验一下，看看这些新的设施、新的食物有什么不一样，然后再告诉大家。Let's go！和体验完了，现在是时候下飞机了。这是我第一次，就是体验这个商务舱的座位，感觉还不错。而且我身高1.76的，我能平躺在商务舱的座位，这体验真的还挺酷的。希望下一次乘搭飞机是飞往到其中一个国家，真期待那个日子。那我们下一次再见，拜拜。